白先生您好，对于参加此次那个全球的这个公益和慈善论坛，你有什么感受和评价吗？我觉得首先这次包括我们这次论坛的主题就是信息技术如何能够去推动慈善事业的发展。那么其实刚刚大家很多专家都谈了很多，那么我好几次的会议也参加下来呢，我的感受呢，应该在现代的一个社会，信息技术越来越能够发挥在慈善公益中的这种提高效率、降低成本，然后让更多的人参与这样的一种作用。比如说我们现在，比如说如何让这个公益从少数人的这样的一种行动变成所有人每一个人都能够参与，是低门槛的这样的参与，而且是富有感染力的这样的一种行为呢，我觉得信息和网络技术这里面会发挥很大的作用。同时包括很多在做慈善公益的这种人士呢，他们其实也很担心这个捐款它的资金的这个使用的透明度还有它的跟踪。那么在过去没有信息技术的时候是很难实现的，这大家基本上就是说捐助了款之后呢，这项目有没有落实是很难跟踪的。那么我想通过网络数据库和信息技术能够让这个透明度这个变得更加透明，而且能够让这个每一个项目的这个进展的情况让每一个捐助的人都能够跟踪和参与，我觉得这个是对整个未来的这个慈善事业是很有帮助的。那对于贵公司在慈善和公益事业方面将有什么样的举措呢？那首先腾讯已经有了一个腾讯的公益慈善基金嘛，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投入了6000多万，今后每年还会大概投入2000多万吧，应该按我们目前的最早的一个数字是来持续的去投入到这个慈善事业。那除了这样突发的灾难救灾扶贫的事件以外，我们的主要的这个重点还是在青少年的这个成长啊教育方面，所以说我们在过去这一年的时间已经投入了1000多万在这个基础的这样建校的这种工程，同时也在高校中希望能培养更多的创新的人才，里面也投入了每年大概投入200多万。那么在这次的这个救灾扶贫方面，我们应该说在这过去的这一年多已经投入了差不多2600万在这个救灾扶贫项目里面去。好的，那谢谢麦先生接受我们的采访，谢谢。